今天呢是一个小物开箱。这个贴纸呢，它很好看的，它是这种透明的，然后有字有图，给大家稍微看一段。然后呢，我就用这个贴纸装点的这个飞机盒，然后呢，左边、右边我都给它贴一个字样，就是我觉得这样子贴非常的好看。再来是这个条码纸胶带，我自己觉得是蛮可爱，然后又有一点恶搞趣味在的，所以我买了它。再来是我买的做背景纸的这个乐谱纸，我还要把它加工，我觉得这样比较有质感。